嘛，这都要两节啊，知道？三了本料，三个咧阴体上，阴茎要归心腹哦，心很静，身体很轻，哦，全身就舒服爽快，四象旺齐，哦，膀胱如火，哦，两肾如丹田如汤，哦，如冒如痴，对不？啊，甘露一直如蜜一直下来，这个时候你讲了，别瞎不瞎，对吧？赶快紧急进火，紧急进火想让一年啊进位啊，按照运法轮之功，若谈其清爽，会怎样？折损要了，大干不能解。哎，不要进双，哎呀，你讲等修怎么进火啊？好，进火怎么进火？应周天行法轮之名也，难怪也进火。所以采药料是安尼，避开得药，对不？得药就是佛不吸回嘛，原降36次嘛，哦，然后来再翻过来，上面进火了，进火，有无？台湾用打坐的做慢，进火你得进了台湾，一定赶紧上来，伊按后壁走，因为你从鼻的吼得药了，伊这内底阴阳交过，一个月走，哇就走进来，走起来，好，咱看刑法轮啦，啊，咱即摆看一些后壁讲，来，这个时候278页。啊，膀胱如火，两肾及丹田如汤，相貌如痴，甘露如蜜。这时候紧急进我行法轮之功，若贪其清爽，则损要苗，而大难不能解。清爽就讲你会下火气啊嘛，吼！进火者运周天行法轮之名，进火做完两脚收回了，照诸部足基的做法，因为边出力足部起起来那边再起去了，啊，一样又回来了。大药元气以凝结在丹田紧急用真意顺甘露下降丹田，增淡药物里面金丹舍利的元气。本名叫做真意，引对你后面的鱼尾关，后面鱼尾关上甲己关，直到玉枕关，应上不能激活一直在上一排，一直要上来，小肚，大家后来你做一下，你那个推是怎么样？多久的时间？你这样子。36回吧。昆仑顶的时候你怎么样？无你讲你，比如讲我即马已经有练过单的啦，所以我要运较紧。你现在要练到昆仑顶，你怎么练？啊？你做给我。这样就好了吗？时间就这样子。来，安静看我哈。进火，你那个是连带进火啊？刚刚是有进火。对，刚才是说把它拉上来之后，你是拉几次？3次。没有，因为我不用再推36次，因为我已经练3个人嘛。我说一进我上来的时候不用上来，我不在脸上吗？然后用茄子地方我眼睛打开嘛，那是圆圆的，我推的加干气哦，安尼，你听好不？这样。我再做黑。你是这样拉，可是我要这样拉。都一样，这样你拉或这样拉都一样，都是要抱紧就对了。眼睛打开的，进阳火的下面，调阳火一样下烧开的，都一边好。有啊，电脑可以，阴神才会。我看到阴神要拿练退，尿五要怎么看？因为我们练过，我在跟你讲说，这个尿的尿在那个心脉无火，没有文火，你有大茄之光套进去啊！好了，快进完了讲来，在这里是分裂，我知道，进火者。运周天行法轮之名也，经我做法两脚收回，照初步足迹的做法，大药元气以凝结在丹田，紧急用真意顺甘露降下丹田，是将丹田药里面金丹舍利元气，原本是用真意引对鱼尾关，上甲己关，直到玉枕关，遇到昆仑顶，我都要补到昆仑顶嘛，不会修了。然后再到玄关。是将所运的药物来为人之地。一边在玄关之中，所以我就讲我玄关水家的硬要把这轻轻的看在玄关在落在玄关因为玄关是无极本位，
好，好，我们来一场哦。运仔在所有的力气。我会甲外做偌大诶，你唔知你无拼伊袂使啊，伊四成才拼伊走啊。无事啊，你干扰啊，你听无哈？好，将温暖自己在于情况之中，此时约咩啊？守4分钟。你在1分钟之后，你就要搁停下，搁点一搁改，搁开始，搁安尼搁第不是3次以后才手这样拉吗？啊。应该是3次吧，然后手再拉。也可以啊，有3次之后都是你不够嘛，我1次就够了，因为我功夫好啊，练过啊。我是说那个药大概是这样子啊。你无讲你要抬一边对对不？那自己在情况停好4分钟哦，那你还不能用茄子哦，也还没有炸开啊，第2次再来，更杠来加哦。就再啊，第3次再来，对不？你是尽量我啊，你3遍你阿袂烹饪，我是直接就来烹饪啦。因为我练过啊，都直接烹饪很好啊。不是完全照他的。你经常你给他教呢，因为我是说，因为我练过，我就是知道说他这个烹饪就是我不要茄子这个哦，很硬很那是烹饪给哦。你烹饪一直你无练啊，练上9公最盘练，咱练上的玄关你做盘练哦。但伊拢会变到你练到要脑震荡，刚刚要脑充血，刚要泄气啊，脑溢血啊咧。我讲，我在冲气啊，这地方机关哦，一关跳皮冲哦，冲100几条，冲落讲上尾啊，唔知话冲一条要过袂过哦，呼吸停下落，搁停下，搁等，搁紧这关卡内底有一倒一关卡要过哦，紧过就点挂钱你才经过一关卡，规个地就差，过了加表一道人工伊冲咧顶关去，无冲袂过。因为你关卡甲这体内的机器关卡过啊，过了伊这大家看顶啊长期的，都一段关卡过，所以咱食人工蛋哦，增进哦，这个当下这是对无？就起也去学法啦，学这个乱。迄是你想到尾来就讲大理啊，迄咱先锋地来去做，迄是有是无啊？迄是你去妄想做生活，这爱实际功夫啊，你知无？这功夫是安尼来的吼，来，过来，搁看什么？就看了吼。你闻3遍，因为迄叫做先行法门3遍，这要话烹饪，烹饪就无火，我这个有无火下炼这一药物跟元气哦，都要很做烹饪嘛。因为我刚才禁火3次的话，很简单啦。禁火3次大概是安尼哈，大概讲一下。恁落刚差不多连配36次，有小可精益生有啊嘛？2分到3分哦，调一调，无紧张哦。我真哪我做？你自救呀，你是要进化嘛？就头下摕了，2、3分钟，再去干开，甲干到过来，对吧？摕咧这个所在，其他你憋气不能憋了，差不多无够啊，再起来干我看。3遍，干到过来，再搁1遍，爱早起食来，迄叫做静火你来，静火你来，安尼，甲3遍，3遍有就特别烹饪啊。会感觉有痒痒的，刚开始会，以后都不会了，因为它上来就很快。要提纲吗？你要不要提纲？不用提纲，它自然会上来。因为你脚是做这样子就开了。开了它会上，你按那你把机给关掉。一定要做这样。你进我就按那就不要会开。因为那个时候身体很柔软，你就会自然你就可以做这样。是的，不按个开。来，明天我快争执起争执了哈，争执个到这个差啊。来，都比给人家看这猪，进我你看迄图，图看有啊吼，正下干净嘛，玉枕关、玄关嘛，有没有？从这个下面来有没有？鱼尾关、夹脊关到玉枕关到玄关，
啊停啊停2、3分，2分到3分，停哦，你一手条，因为你身管是大，手啊尾啊，伊挡袂牢，话1分啊伊就挡袂牢，话分半挡袂牢，无要紧，再搁干嘛？啊搁后尾啊，干一段，搁一遍，你练愈久，这就停愈久啊，这是功夫的问题，啊，第下尾过来，这叮当哦，这停足久的，安尼，这也叮当哦，停着伊无叮当，家己叮当，来变安尼。因为他在这边呢，因为他呼吸还要呼吸啊，后天呼吸啊，然后他最后变成胎底下呼吸，然后他只走在这里，有时候会练到更深一点的一种夹软腹部啊，对啊，不用后天呼吸，有时候会变这样子。他们来练单来练腹啊来吼，那紧紧练啊，就往到蛮腹部的。这样拍啊？蛮啊，无夹无呼吸，停起来啊，气氧是真舒服啊。你是没有呼吸的，是肚子。就肚子要呼吸啊。哎呀，腹部啊，那个很明显啊。后边如果唔停住了，骨怪再一遍。你气氧是停的足久了，骨怪不一遍，因为这个还要呼吸啊。刚才鱼啊鳃，你听无？鳃就是呼吸啊，你讲你自然就蛮呼吸啊。那就是胎息的时候，好，咱即摆看这个进我料往上面。3次运功完了之后，烹饪，如果烹饪如果茄子，如果就按个量，两手你夹夹的，打开水缸，锅是红红的，我就茄子。你无按个都你这4神袂对唔对？因为你要练5种4神，4神，什么？4神旺意，鬼魄、游魂、浊金5种都要把它练对。练这都要靠这啊，你无这练不对。咱另外关于烹饪，如果茄子之光已经打开的，这个烹饪，真正功夫炼丹的功夫在烹饪。如果你没有到烹饪的现象，拢假，无调节，拢骗人的。所以我要讲这有烹饪无烹饪，我讲咧，我讲你运功看没有？气要随你心的运，心使气越强，心运到哪里就哪里，心运到这个打头部的头部，运到脸部的脸部，要运哪里就哪里。而且爱比较好，在你能够控制，开始要练，从经济从心来控制整个，越下降，要下降，招的，心使气越强，这是咱老子讲，心能够御气，必然让气来。御你心的力量，心要去掌握这些气，精气神啊，越强那个强的金刚不坏。好，咱就好，来，我们看到那个270，那么76，那么78嘛，279，有没有此微冷之气不能聚在身中，分散的为形也烹饪的做法，照前节足迹的姿势，6神统一于玄关，所要物立刻用怎样？茄子大开神光，两眼元神观相，用最大力量，速力加上浊金4神由我们鬼魄旺意，一切练配，这大功夫啊！因为你目标准备烹饪，你知道吗？你看烹饪大要约数分钟就好。非要看年龄，由自己分定。你时刻要注意，恐药物烧得太过猛杀。因为你人本来就他差不多他就差不多爱修的如果一般老年人、年轻人他很强，老年人的太弱，这种不一定，因人而定。但是总是要把它练到退，每天在练每天都有1次一天有的做2、3次9天到3天练精血跟刚做2、3遍是闭关逐工做的一工做4、5遍闭关拢嘛运拿热可能做5、6遍，拢咧做这做到尾你当然金刚不坏，无金刚不坏，金刚不坏迄练嘛练到变变去
大家内底相处人来都无聊，无聊是内底毋知经济是无顶当，毋知叫无聊。经济是后底当来无聊，所以我今仔日爱讲，吼。我是我请问一下，就是分店啊，他们说，就是那时刻注意总要误差化，哎，你说差不多啊，怎么做？对。下面总没有，你自己会知道，因为它分配到差不多一点，他会收。你的这啊，我就喜欢干啥，自然知道。你无讲你，我讲袂过，你阿袂无啊，无叫成功阿袂啊。我会惊，你嘛袂使啊。会惊起我读个迄个老总统啊，会当做啊，你个手感迄个无啊，无在你就阿袂有，阿无搞，不止的意思啊。所以有来强调这会行总统的，我都大家小可了解。伊个会结有死啊，所以无伊啊。伊讲我捌前小可，小可我惊到要死，我就比了，你人头都无啊。迄人啊，唔惊死，其他人唔惊死呢。孟子说一下：无善养，无好然之正气，使养而无害，绝对无代志。好然正气这物件绝对无代志。你练练创，绝对袂安怎？你练如啊，但迄个时间，大家差不多啊，是啊，差不多啊，搁从何你就爱自动演戏，懂吗？这个你讲什么叫做我嘛在拄啊好就好，吼，袂甲你心生念头讲我惊死也袂使。现在讲我去无够，我去挂这个比赛，我贪不贪不过一笔钱，晓得？这你自己会知道的哈。来，这么来讲哦，约束分工即可以哈，由自己分定，而这个狂药物杀了，一边单样，哦，你练来这练一边了就好啊，了就啊，开始了迄个温雅。